OK，我们采访一下蜗牛七四七。Hello，哇，你们这屋比我们屋还乱。Oh my god！因为班长当时现场唱了一段，清唱了一段 live 嘛，然后就是说今天导演组要求说一定让他再唱一次。啊！来来来来来，给我们展现一下。快！没事儿没事儿。陈班长不需要开嗓的。我们的陈班长就是偶像包袱还蛮重的啊，看不出来。陈班长对于唱歌他是认真的。嗯。那让我们听一下，可以。海浪无声将夜幕深深淹没，漫过天空尽头的角落。海浪在大雨的缝隙里流过，凝望你幽深的轮廓。看海天一色，听风起雨落，执子手吹散苍茫茫烟波。大雨的翅膀已经太辽阔，我松开时间的绳索。OK， 陈顺不能说醉，咱们组的倭寇你也来一次。预备，我不会唱这歌呀。快快快，那些年来。我真的要跟他 PK 一下。当然要 PK 啊，你不能输的。但是我赢了怎么办？你赢了就说明，你战胜了以团之名第一倭寇。快，顺哥来一次，对，让他们，你们没有听过陈顺唱歌吧？认真唱歌，吓死你们！他才是我们组的隐藏倭寇，来。是吗？预备 ，Go。那些年错过的大雨，那些年错过的爱情，好想告诉你，告诉你我没有忘记。那天晚上满天星星，平行时空下的约定，再一次相遇我会紧紧抱着你。刚刚我唱错了，好听。哎呀，没事，通过这首歌我们知道了，陈顺赢不了以团之名第一倭寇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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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